路已经毋是秋凊啊，无衫会寒，是啦，无穿外衫会寒。规排的路顶，因为恁的坚持，互黑暗的街路看到光明。远远一栋一栋的大楼，闪烁着五彩的灯火，互人欣赏的徛街，眼前一间一间的公寓，等待主人拍开光明的电火。黑暗的街路，黑暗的暗路。暗路行久会拄着鬼人，毋是暗路行久需要路灯，上无嘛需要手电仔火。人生的路是暗路，也是光明，互家己选择。